来香港必带的伴手礼，今天买了这么多，1187，还有你们呢。今天我们离开香港了，大家都会带一点伴手礼回去。我们挑了几家人气的来试试，看看怎么样。著名的重庆大厦旁边的美丽都大厦里，哦，珍妮曲奇聪明小熊。我三点前过来排队排了20分。咱们今天尝尝跟以前还是不是一样？小熊曲奇小罐80，原味。一进嘴就碎掉，黄油香味特别特别的浓。这个是咖啡味道。这个先入口是咖啡豆烘焙过那种香味儿，跟7年前我吃是一模一样的，跟它相似的东西很多。但你喜欢这个原因就是配料很干净，用料十足。有关注你的，对，哇，谢谢。帝苑酒店的蝴蝶酥，蝴蝶酥还有吗？那边有打底，或者是原味。蝴蝶酥208一盒，芝麻、原味、抹茶和朱古力，先尝原味啊。好吃啊，外面有一层薄薄的焦糖脆，一咬化成碎渣了，不会粘嘴。尝一下芝麻的，黑白两种混合的熟芝麻味道，第一口有点像那个黑芝麻丸，多吃感觉不会腻，甜度就5分吧。来个朱古力，有一点微苦，不是那种特别甜的，但你嚼一会儿，随着它黄油的香气，朱古力的味道也出来了，抹茶口味。吃到这儿你就发现了，抹茶它写的是宇治抹茶，你嚼几下，淡淡的那个抹茶粉绿茶清香就来了，好好吃啊。总结一下，大酒店的那种饼屋一般都很棒，吃起来味道很好，真材实料。我这还有一盒给你们了啊。香港开了85年的老字号点心，有没有推荐的？蛋卷呢，老婆饼啊都有，还有一个纸盒装的，只是包装不同。好有耐心哦。牛油蛋卷21块钱。吃起来蛋香黄油香，口感是比较酥脆。老婆饼一个11块。它就是暄软，皮上的芝麻很香。这个是经典的冬瓜蓉馅儿，甜度不高。整体来说，老式味道很适合送长辈。香港1966年开业到现在的西点，美心西饼，杏仁条一个，曲奇饼一个，再来个意大利榛子，挑了几个。他们家这个包装都挺让人想买的。夏威夷果仁曲奇25块，尝一下。好吃啊，外面一圈是可可粉，中间就是黄油，上面镶嵌了几粒夏威夷果，像饼干一样的酥脆。原味杏仁条26块，好多杏仁啊。它上面写了说192层起酥，包装比较简单，但是你吃到的味道口感全都齐了，自己吃买这个比较划算啊。